我的母乃是美国跟加拿大，这儿给大家说个段子，你们一看就知道我是外国人。不过现在中文还说挺亮的，你们说呢？啊，你老兄啊，说你来唱什么亮的了？哦，这里你给大家表演，不信我来。这话说的 ，No， 我呀最近特别迷那个绕口令，什么吃葡萄不吐葡萄皮，不吃葡萄倒吐葡萄皮，吃葡萄不吐葡萄皮，不吃葡萄倒吐葡萄皮，还有什么树上有梨，地下有梨，木瓜梨，梨落地，一会儿泥你摘梨。不过似乎简单了点，来点复杂的吧。好哇、啊，看他们要，还想难到我，哈哈，听好了，说，一辈唱花鼓，鼓声换老虎，弟弟敲破鼓，妈妈用布鼓，不知是布鼓哄，还是布鼓鼓。嘿，还真不错，不过我也会，而且是全英文，不要看。听着，鲤鱼举马尼帽，腿车踩着门洞，哎，最后来了个鲤鱼举马尼帽，怎么样？一般般了，没有什么了不起的啦，小心舌头拉鼻啦。不会的，我又想起来一个，听着。看看上瘾了不是？说你迷你迷马尼呢，腿却踩嗝儿，哎呀不好！怎么？我这舌头打打打直啊！打别知道？上上上直呀啊！看看看看，一二三四，幺三幺四。哎，不行，还硬撑，早提醒过他了。各位，我们先告辞了，要做到绕口令的完整版，请下回分解。欢迎你们，谢谢。